那个我们现在开始要来讲这个复习上一次的 line 的用法哈。来 line 呢，当然我再重复一次哈，我们这底下类似6宫格或9宫格或16宫格的这个按钮叫做程式级，也就是说以后你要找，有时候你在桌面上，现在目前看这是算是桌面捷径的。哦，桌面的捷径就快速键可以让你，但是有时候不在桌面的时候，你就要从程式集里面去找你要执行哪个程式。所以底下的这个，我这里是6宫格，有的是9宫格，有的是16宫格。点了之后就是程式集点下去，然后呢去找到 line 在哪里，找到 line，然后点一下把它执行起来。OK， 点一下执行起来呢。好，那现在第一个问题是，我们先来复习一下，是我们怎么去加朋友。加朋友，假设今天我们已经有在对方就在附近，但是你第一次认识他，我怎么去加朋友？最简单的做法，来先看哦，这边我们通常在 LINE 看到的画面是这样：好友、聊天、动态消息跟其他，对不对？然后在其他的上方有一个人，有一个加号，有一个人有个加号，你只要去点那个加号 ，OK。然后呢，有主要三种去加不认识的人的方式，一种叫做 ID 搜寻，就是后面这个 ID 搜寻；一种叫做行动条码，我们叫做行动条码就叫 QR code。那另外第三种方式，上次上课我有讲说这种摇一摇的这种方式很好玩，但是不准确，有时候找不到对方。OK， 好，所以我们一个一个来。最准确的方式是，等一下哈，最准确的方式是 ID 搜寻。我们先复习第一步 ID 搜寻，但是在 ID 搜寻之前呢，你要搜寻别人，最好你也能够把你的 ID 提供给别人。所以怎么去设别人的 ID？怎么去设自己的 ID， 然后提供给对方？好，等一下也要牵扯到这个。我们先这样子好了，我的 ID 已经建好了，各位只要我上次 ID 建什么我也忘记了。不能改。ID 是你当初设卖那个。不是，很多人都还没你刚建好的时候 ID 都还没出来，要从头建。可是我现在不知道我 ID。没关系，等一下我们从头来。来，我先这样子，我的 ID 建好了，我要提供给你们。好，所以呢，各位想哦，以后你要记住这种状况，如果别人要提供你 ID，你要怎么做？来，各位看一下，这边有一个 ID 搜寻，我再从头来，怎么出来的？LINE 通常一刚开始执行的时候，是好友在最左边，然后那聊天依次过来，它的右上角有一个人头，然后加，对不对？按下去，然后呢，我们先教的是 ID 搜寻，点下去，来看一下，我的 ID 已经建好了，在上方这里有没有看到？CHONGTXCC。假设你们要加我，那你就在这个地方，这边有一个格子，你把它打入 CHONGTXCC，然后按这个，按这个放大镜搜寻，然后等一下会搜寻到我。我先建议各位先别加我，先暂时别加，我们到后面3个都教完了之后再加，好不好？好，先这样子找到，请把 ID 打进去搜寻，然后先看看结果是什么，先让你们操作一下。来，